看鹅屁鹅啊，妈的，你猜了全家都，天哪，你超凶哎、欸，妈的！你猜中全家都凶，哇塞，顶 boy 啊，干！我们要唱歌吗？没有，我们从头到尾没有要唱歌啊。哎、欸，我们现在怎么在这里啊？在哪里？这什么地图啊？这跟我们记得的地图不太一样啊。一样吧，一样啊。那、啊、为什么我看到红色的月亮啊？对啊，就是那个啊。哦，这游戏一开始是在这车上哦。我看一下啊、哦，我还没进去，稍等我一下。哦。无解分了，无解分了。无解分什么意思啊？就是那个、啊、六探啊，他之前跟 Leggy 在玩，然后 Leggy 好像不小心太累，然后死掉。哎呀，好吃！哎呀，当地位啊！你为什么只有我一个人没看到你啊？而且没剧情啊！我现在干嘛？我还没进去啊，等我啦！干好废哦，这伺服器你开了，结果你没进来。而且，哎、欸，我要按哪一颗钮才能看到我自己啊？你要按 F5。F5 哦，尼可还教我说他今天还先帮我换 skin。哎、欸，为什么我只看到我的背影啊？我要看正面啊！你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哦，我看到你了。再按一次 F5。干，你好丑哦！丑屁哦！干，这大概是全 Minecraft 最可爱的 skin 了吧？干，你好丑哦！丑屁哦！哎、欸，你站在那个那里，那里不是有黑黑一半？你站过去我就看不到你啊！哪里？你后面，你后面。啊？你进去那个黑黑的地方，我就看不到你了。会不会死掉啊？哦、oh, ，会，这是岩浆。对啊，你看进去我就看不到你了，你有保护色。感觉好机车哦。看，你真的好像一只熊哦。啊，这就熊没鞋。看，可是通常是人穿熊的样子，你是已经变成一只熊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这就熊没。看，我靠，你好像熊哦。哦，好累哦。萌熊投稿，哎、欸，鬼故事投稿投去哪？啊，我啊、好困扰、哦，我要去哪里才会找到那个表单呢、啊？如果我收台前你还在的话，我就贴那个表单给你，因为我现在懒得去找那个表单。你说给我吗？没有，我给你干嘛？你要投稿是不是？投什么？看我在状况外，因为啊，我们现在要先去那个啦，那个车子旁边。哎、欸，刚我好像嗑药了，呜呼！为什么你吃？哇！你吃什么？啊干！啊干！走啊，先去车子旁边，我记得剧情啊。啊，去哪里？车子，这是加油站啊、哦。这是加油站。哎、欸，我突然看出来这是加油站嘞，干我好强哦。看，他虽然做的还蛮像的。嗯？不对，不是这台车。好愤哦。是这台车吗？哎、欸，不对，是那一台车，是那一台车。哦，这里，这里好像有个门。哦，有了。按按钮。哦，有了。啊！你有没有显示游戏初始设定？有啊，有，那就成功了。好，然后现在就等他跑。什么18R？这是18+的、哦，看不出来。对啊，的确看不出来。哎、欸，干，你要骂嘞！好，单挑。干！我们不要在车上死斗了。好，够了，会死。我好怕你等下打我。哎、欸，我教你，你按斜线。啊、嗯，斜线。然后用滑鼠去点那个 Yes。先按啊。按斜线就是那个什么，那个 N 应用的应的那个 N， 靠呀，不要打问号了。哈 ？N Shift 右 Shift 左边那一个斜线。哦。按一下，然后用滑鼠去点 Yes。没有用啊。挂号的 Yes。挂号的 Yes 哪里有挂号啊？你看斜线上面不是有确定要开始游戏 Yes No？ 哎、欸，没有，都没有啊。没有吗？不然显示什么？你现在聊天室显示什么？请点击画面里的 yes 或 no， 可是什么都没有，就这样而已。没有，有啊，它的上一句。音效设定。好吧，我点。看，你这王八蛋，你早点点。你好像没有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你没有。你早点点不就好了，在那边。哎、欸，是不是没开音效啊？你要 ESC。ESC 选项。选项音效。音效。啊。嗯注意，
主音量五十，主音量五十，对，哦，五十二，音乐关闭，天气十，对，没差，然后唱片机三十四十，为什么？那个就调啊，那是调的，那还好，其次哦，好，应该可以了，哦，好，好，然后今天 LNG 不开台，哭哭哦，不要难过啦，至少你们还有雷雨可以看、啊。看假塞了，他说什么？他刚有斜线，按斜线。啊？按斜线。啊、嗯。然后他不是就、哦？你知道我念的意思吗？不然，好，我当里面的，你当主角，我当里面的副的那一些杂鱼的。没有，我都不要当。看假塞了。我就是要当个废物。看废物，快念。啊、哦、喵的，居然在这个地方没有油了，真倒霉！这附近找找看有没有油吧，难怪你们会玩那么久哎、欸。看，你说配音的关系啊、哦？对啊，找不到有没有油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找油。找油啦，油在那台车啦，那台啊，左边那台，右边，对对对对，快点，我们赶快玩到，哎、欸，啊爆了，哎、欸、看 ，God damn it， 然后嘞，怎么了 ？God damn it， 我没有偷油，我只是借用而已，会拿回来还的。啊干，他怎么把它炸掉了？赶快上车离开这个地方吧。哦，拜、哦。哦，那是哦，他是那种天神给他赐予那个。至于惩罚，哦，好，我们到了、哦，没有，我们现在在路上。啊、我不觉得我在前进啊。好啦，你假装他在前进啊。你要看前面。啊，不对，怎么每台车都是无人驾驶？真的假的？好像有点厉害。哦，先离开哦，开始怕了、哦。好、啊，那就灯打开嘛，打亮一点嘛。见鬼了，是在做梦？这不是真的吗？哇啊，我死了，操！我也死了，干。按重生，头好痛啊！这是哪里？哦，原来这是剧情哦。对对对，这是剧情，很屌吧？来给你。好鸟、哦。记得刚刚车仔在高速公路上，但是马的车上就是没人啊。前面的车突然打雷，然后就嘣，头好痛哦。这到底是谁在恶作剧啊？一定是黑羽在恶作剧，根本是王八蛋啊！是啊。好，你现在要读这个吗？对啊。哦，请勿将不对应的物品放入背包栏位，这可能让您原有的物品被取代或丢失。然后嘞，能够站立的。方块头上、脚下都有可能放的道具，柜子和地上的物品是真实的，它们能够被打开或捡取，甚至可以存放多余的物品。请勿尝试欺骗系统，这会让你的地图产生故障。哎、欸，他怎么知道我会干嘛？看，你就那样啊。墙上的画很脆弱，为了保持游戏品质，请勿任意将画打下。看，我记得我接手之后，全部都被打下来了。但你上次猛敲哎、欸。哦 ，OK。大天神赐予惩罚，为什么是大天神、啊？我们今天绝对不可能玩其他支线。林 Amy 玩你好，然后呢，NPC 都有任务在身，非必要请勿将他们移动位置，打死他们算不算？算。哦，好啊，烂游戏。病床只是故障，装饰品。睡眠会使地图发生故障。哦、我只能……难怪我上次睡觉。你看，你、看，主线加支线总共十组，请注意支线比主线更恐怖。为什么？哦，干，真假的？五线加支线有十组哎！游戏中只会运作一颗连闪，什么叫连闪？就是那个红石啊，红石机关，就是顺过来这种意思。哦，只要接下支线就是双连闪，非常耗资源，请斟酌电脑效能。不懂，哇，干烂奶。好、啊，总之就是会耗效能。好，哦、走。他说先找火源，你爬绳子上去。会不会下好不好？我有点懵啊！你刚刚喝酒啊？找火源这里吗？对对对对对对对。有了，我提着赖达。哦，在我这丢给你。啊，我有捡到一个嘞，又捡到一个。真假？你捡了两个？对啊，刚刚那边有啊，去壁炉上点火吧。壁炉在哪？壁炉在外面，要走上去。你们缓和气氛，唱歌吧？怎么可能啊？玩恐怖游戏还唱歌？这个吗？一三。对，聪明。然后嘞？点啊点啊点！刚刚这个洞可以不用那么大声吗？对，它洞都超大声，我就是被这个吓到。不爽，我把洞调小声一点。长得好像熊哦。啊，就熊呗、欸，你根本就听不懂。看，可是你是一个人状啊。OK。可是你头有点圆。你是闲屁闲哦。好屌！可是你胸口那个蓝蓝的是什么？围巾。哦哦哦！那是我的围巾。
哇塞，好，走，我们去我地怎么下觉室。得你有一种在仔细观摩我的感觉？哎，你有发现我屁股后面其实是有尾巴的吗？有，我看到了，有一点，我刚有发现，超屌的！看，超屌的。就为了这个 skin，所以我愿意稍微玩一下麦块。要上去啊，从刚刚地方上去，再下来到里面，要到里面再一次。那我到底是为了什么转那么多圈啊？没办法，这游戏就有障碍啊。这游戏就恼恼了，就对。对啊，OK。我记得前面有个地下室嘛，在这里吧，屁嘞！应该有啊，这里地上应该有。哦，有，找到了，找到了。哪里呀、啊？哎、欸，真的、欸，我就说吧，一开始就会被吓到吗？那你干嘛？然后我说一开始就会很吓人吗？我决定我要把音效调小声一知道点，怎我么？觉得都是音效吓到人，他妈的！我就是要当胆小鬼，我要把哎音。呀，好吃！哎呀，这个好吃！哎呀，干！我要戴耳机了。啊，你要戴耳机了？那我要赶快去找吓人的东西，让你被音效吓到。哎呀，这个好吃！干，这不管好不好吃啊，我迷路了，好吃个雕啊！好了，我来了。你有被吓到吗？啊，没有。你现在在哪里啊？在拉拉蛇。看，我觉得这里应该会被吓到啊，我记得。我记得应感觉就像是会吓人的地方。哎呦，我看到你反而吓一跳，他奶奶的！好了。你看起来好机车哦。这里要干嘛啊？哦，不行啊，我根本不记得。什么？那是围巾啊！怎么会有人认为那是我的头断掉被缝起来了？干，太恶了吧！我找到了，我找到了。你在哪？上面。你找到什么？你要从下，你要上来啊！哦这里有绳子啊！怎么这麦块这样不行啦？看还有这嘞超屌啊！过去，S1 啊！哦，猫头鹰丸你好，哇，骚啊骚啊！然后我现在干嘛？去到处走，到处走，我才不要过去嘞！我已经走了，哦，有了，找到了。为什么每次都射在我身上啊？干！你是跟我一样吗？不要乱丢垃圾啦！哎，我怎么一直捡到同一张啊？而且我也是觉得我的。今天在家里看到好多穿着实验室衣服的人在跟他说话，好奇怪，老公平常不会带这些同事回家的，这些人一直用很奇怪的眼神看着我和孩子，你还不知道吗？你老公想要玩那个啊。感觉气氛好诡异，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够离开这里呢？难道我在这荒凉的别墅中度过一生吗？对还不吧？错啊，还还蛮不错，爽的。干那么大啊。我先，你先怎样？你把它烧掉了！啊，对，烧了。干！不要乱烧任务道具啊！啊，真的吗？会出事吗？不会了，那个应该没差。那你是叫屁叫哦？叫一下不行哦。哎，这是床吗？这是床，好可是这不丑哦！能睡，这是手工的床。意思只是坐起来很像床的东西而已，它不对。是游戏中实质的床。对，干干！我看到你，我被吓一跳。哦，不要出！玩什么？自肉至死不渝的爱啊！里面没东西吗？没有啊，哦，哦，我想起来了，啊，我们要回去刚刚原本的地方。干嘛？然后他这里好像……哦，对，你看前面是不是有一个东西可以过去？这里。哦，有了，有路，好可然后我记怕得这里会吓到。真的吗？你去吧，哦，你怎么这样啊？我好怕哦。但不会啊，这里不会被吓到，我骗你的，快去吧。你骗人啊，哦！这怎么？哦，喝懵了，喝懵了，喝懵了。我就知道一定是在做哦，把我的身体还来，把我的身体，我知道在一定在做梦。像这种超现实的事情，怎么看到在我身上发生呢？像这种事情，就一定要把自己打醒了，对，干！他真的把自己打醒了。不是吧？这是被打死了吧？哎呦，干，打屁打！把我的身体把我还身体来，还来，把把我我身的体还身体来。还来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去帮你找出女人身体四个部位。对，胸部、左胸部、右胸部、下面跟，没没有有了。啦，左胸部、右胸部、左屁股、右屁股，完整了。哇塞，女生就只要这四个部位就够了。我只针对刚才黑熊看那封信的发言，原来黑羽也是看这边的聊天室啊。没我，有啊，我是看，对啊，我是看你们聊天室，我自己没有开。你好坏哦！看，可是这里我完全忘记，你知道吗？干，我捡到寿司了。看，我帮你找，我帮你找，我看一下。这里好像有一个，这里好像有一个。干，
打屁打好，用寿司打人，你见过没有？看这里啊，这里啊。啊哈，你在哪？为什么这边这么多这种小密道啊？看，这就是这个游戏的他妈的难玩的地方啊！哦，看，这里好可怕快！啊，这个嘞？可以啊，有了，我找到断掉的脚。呢。Oh my god！每次找到一个地方，就是要被吓到的意思。真的假的？那还我要好，用那个脚丢你喽。看假赛啊，放到你身上，你接先拉开。好。看我不要脚啊，等下丢到下面怎么办？好了，我拿。好，你走前面。干好，我走前面，跟你啊，跟你啊，跟你啊！为什么？为什么你好像在驼背啊？干，因为我是低着头走啊。啊，是哦，你真的好废哦。可能会怕啊。那你怎么好意思揪 Nico 玩这个游戏啊？干，哦，诶，哦，你在哦，你在跳针什么？我刚刚在想，嗯，哦，对，是我揪的。哎，对啊，怎么看都是你揪的啊。这里好像也有。我找找，哦不，这里没有，这里没有。我找到了，是黑鱼拉的屎。妈的，好啊，喷在你身上，妈的！感觉你们两个人玩游戏脏话满天，哇塞，这当然不能怪我啊！这也不能怪我啊！我平常不骂脏话的、欸，我平常为人公正呢。啊？这里哦，不行，真的记不得，好像没有啊，啊？感觉就是没有。看来我要解完全支线不容易耶。是吧？哦，怎样？哎呦，啊，干，厕所有，厕所有。哎呀，这个好吃！哎呀，好吃！干，图书馆也有。哦，找到了。哎呀，这个吓人！好，算了啊。两个都很可怕呢。好，算了啦，被吓死就算了。哦，干，在水里面，我记得，我想起来了，自己找。哎呀，这个吓人！哦，我捡到了什么？真奇怪，最近镇上的人一个一个死翘翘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？老公最近也一直待在公司，这些研究真的那么重要吗？前一阵子还带一堆同事回来，如果老公能够播出时间陪陪孩子，而不是一直待在实验室的话，该有多好。靠，你在哪里？我找不到你。完成。哎呀，这个恐怖！看，我觉得要出来了。你有找到任何手脚吗？没有啊。真的哦？在水里面啊，你没去水里面？真的吗？对啊，水里面这边还有。有个梯子可以爬上来。那我先去找，好，我先去，我自己去。水里面吗？看，对，在水里面，在水里面，我确定。真的假的？对。隐藏成就，不畏惧黑暗，啥帅？欸，你找到了哦，这是隐藏成就啦，不好意思。哎呀，你这个白痴！看你才白痴，你全都白痴。哎，会不会溺死啊？会，它有泡泡。哎，怎么把它放到相对？哦，看到了，相对的位置。没有，你刚刚拿的东西都没有相对的位置啊。有啊，没有？我说那个解隐藏成就啊，哦，就那个叮。叮。两个人说谎都不在查岗吗？没有啊，你现在爬上来了没有啊？哦，你我上上来了。来了，我在上面等你。哦，这边有纸哎。哎呀，这个老旧的笔记本。2014年6月27号，今天汉滩提出了想要帮孩子转到国外读书的事情，这样学习外语也比较快。但是他竟然说我崇洋媚外，真是太过分了。我只不过是喜欢洋点，洋活洋活洋人的文化，洋人的器对，官。大热狗。刚刚可以寄零芥末酱，听说国外卖的热狗比较大，比较好吃。Big hot dog。对对对，整天只会研究东西是木头，是不会理解的，连他在研究什么我都不知道，我真是一个失败期的你。你不需要知道啊，你只管要那个hot dog。hotdog。哎，不对啊，我们到现在只 kill 了几颗卡尼呢？这还蛮难找的。真的假的啊？对。哦，这里好像有，这里有。真的吗？哎呀，这个可怕！啊，你好废哦，你就一脸等我进去哎。没有啊，你今天是你破呢。哦，真的是哈。对啊，我带你哎。哎，这里有小二楼哎。那哦，我里好找像什到么了。都没有，真我的记吗？得这里什么都没有，这只是装饰用的。真他哪来的嘞？哎呀，这个可怕！这里可以进去。
哎呀，我又找到一个酸掉的寿司了！哎呀呀，哪里？哎呦，干！哎，你关屁哦！我不想先进去啊！哎呀，哎不行，呀，这个可怕！我觉得要出来了。已经出来了，哎呀！所以你看到了哦，我看到了，一个脸吗？一个脸。所以已经看完了。好，那我哎哎哎呀，这个闪尿了啊！该变干黑什么？熊了，为什么要变我？我好像听到你怎脏么都脏没的东叫？西。只有我的声音比画面快吗？什么叫声音比画面快？啊，你说我没有叫，为什么我一定要叫感觉你就会怕啊。哎，还有这里，还有这里啊，大哥！啊？啊，你在哪？这里面有吗？你看，干啊？为什么你们当初会找到这些鸟地方啊？看，所以就玩很久啊。哦，不好意思，这里没有。哦，你这这个里是隔网以后有，隔碗就是隔网，隔那个网以后才有。就是我们下去不是被关起来，我卡住了，看白痴，干这游戏会卡点。对，你刚刚直接冲过去，你只是闪过，你没被吓到，有啊，他直接打在我脸前呢，真我还看假？到他图片贴的比画面还小哎呦，黑熊，好啊。可干嘛？怕！干嘛？我看到有下去的楼梯，没关系，我们先看这里。我来，在哪在哪？我来，这个我会。这里都没有吗？哎呀，这个可怕！我怎么记得有？不行，我哪里都记得有，因为太可怕了。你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不奇怪。诶，LZS888，你好。看不行，我们一定会玩很久，我们至少要玩2个礼拜。哎呀，这个鸡掰！下面，哦，我怎么不知不觉走下来了？算了，哎呀，哦，门在这里，打不开啊。有啊，可以啊。干，为什么你打就打开？看你废啊。哎呀，这个可怕！什么都没有，操！诶，这里是哪里啊？哦，我找到寿司了。你找到寿司有个屌用啊，你去那里里有面没的。有器官啊？没有啊，一个都没有。没有啊，我现在手上只有一个器官而已哦，手上有一个。啊。就一个登铁球。登皮耶丘。哦，有血池。哦，对，我们等下丢这里，把器官丢这。啊，丢这里吗？等一下，要全部收集到以后丢。哦，已经听到黑熊书念一半了，我才看到黑熊打开书，啊，什么东西？那你也延迟了太久了吧？快给人家消维。没有，他的意思说我那个文件都已经，他听的声音我都已经念一半了，他画面上才看到我才刚把书打开而已。那也太延迟了吧！对，哦，那干，超延迟，干嘛？这里有，这里有，你去真的吗？看。我明明刚刚就走一圈了。地上，在地上，要在地上。哎呀，这个可怕，我走了。干，好，我去找。妈的，干，不要，不要，我找到了。好，真的吗？黑熊，救我！帮我指路，往哪边走？你拿到东西了？拿到了，哎，没事。那你这王八蛋，拿到什么？头。啊，头！耶、我看，我要看，我要看，我要看。哎，怎么又是这个头啊？干，超丑的，超丑，真的超丑。拿头打你。干，我拿脚踹你，干。哦，天。然后嘞，现在还差什么？差一个部位。对，还差一个，奶奶。好像是，哎呀，好怕！不行，这里过不去。哎呀，你这个雷包！可是我们要走回头路。啊，我最讨厌玩恐怖游戏的时候走回头路了，你知道吗？对啊，恐怖游戏哎，走这回可以头往路。上爬，这什么？哦，他这里是要还他4个部位的地方。哎呀，所以他在这边上吊了，是不是？对，他这边上吊，可是我们还没找到，所以我们要回去一下。我给你打个8折，给你3个部位就好了，行不行啊？八折不行。啊，好废哦！哎，林月，晚安啊，啦，赶算快去。7、5折，不然我算你8折，然后再给你2个寿司。啊，这还，我觉得他还比较赚呢、对啊，哦，啊。哎呀，这个我亏。哎呀，这个亏也不行。等下不知道哎、欸，当底位啊，当底我们位要走这么远回去吗？啊，走，Yes，All right，这些地方感觉我们都来过啦。黑熊，黑熊，这里，这里，啊，这里，刚刚这里有一条绳子通往上面的，那里？对，